喂，光荣证实，早期光荣做的都很棒，而且现在后来的光荣都完全体都要4、5千块以上，我的天！包都刚刚吃完东西之后呢，自己有再刷一下，不过大部分就是用 PSP 模拟器超快速光能这样去刷。所以呢，其实现在爽很多。机关、动力装置 Level 7，标准装置是 Level 8，然后前剑桥跟后剑桥都是 Level 4的。冰装也是，都换40NN 机通，12.7cm 高角炮，65口径。重点还是连装的机通，轻型对潜导弹，然后还有25.4cm 炮，70口径是连装。我甚至觉得我可以玩 normal，多弹性鱼、电波弹性鱼最多零级。话说有些武器好像它不会自动触发，就算放到自动连击那边一样。是想要用防滑，对空对应直控。我攻击怎么这么低？哦，他这评价会跟着你，会那个评价不同，非常轻的防御，重量级，竟然说我防御非常低，主兵器为25.4cm，70口径6级大战舰，本舰速度极高，13.7海里，而。回旋半径非常大，超舰可能性非常好，应该是这么说。防御低，指挥低，25.4cm，70口径6级大，竟然还说我攻击低，我天！突然作战开始。现在我都要用这个战列舰，真的太爽了。等差不多10多万的时候，我再换成另外一个。全速前進。我基本上很难再跟上去，好像再多塞几个引擎，大致上就是超巨大战舰看到，好像就是多了0.几海里，我不到1海里，可是你的空间不够大。超巨大战舰，不知道我连能不能获得。伤害还蛮高的、啊，哎，
下，他那个双平台的那个聊天室怎么突然宕掉 ？Hello， 这是哪里游戏 ？PSP。战锤有出宇宙战舰战士，真的假的？安安 ，Hello。这那个 PSP 的叫战舰炮手，还不错玩，光荣出的，早期光荣真的做的都非常好。然后我就是下午结束嘛，好像大概6点多结束，然后我有在吃完东西之后，我有再刷一下。双平台聊天室它跑不出来，等我一下。哥特舰队无敌战舰只不过是在宇宙，宇宙战舰大和号了吗？现在真的超猛的。能够重复刷关卡，真的很快就直接搞定，速度太快。期間停止。全速前進。哎呦，看到敌人喽。OK 啦，我这个4000多公尺的距离。对，因为全都刷哈的，而我觉得基本上够刷的话，应该还是，因为我现在基本上武器还没有刷上去，但其他都已经刷得算很高了。像我那个详细的一下视角切替，换成远的，长攻击没有。25.4实验炮，6个，而且都是，好像是3管还是2管？敌方撃进。不过他竟然评价我的防御很低。敌方撃进，这战略性防御还很低。有点能不能造那个超巨大的战舰？我也想造。都直接一发搞定。对方也是战列舰，敌方撃进，一个一发就好了。中期还有列车炮，真的假的？应该都敌人啊，我们不可能有那个。我觉得我刷到可以玩 normal， 我现在把它强化，我觉得可以玩 hard。OK， 晚安了，谢谢收看。明天再见啦，拜拜。好，来 KO 这些 BOSS。 关卡30多关可能还真有点少。
这个应该是那个事件，就是你这个关卡的时间，关卡应该三十，应该也是三十关相同。网点怎么这么远？要不是我看错，为什么他老是？输送船，存档一下。敌机元素高我给信。看到了，看到，全弹药。输送部队给我全弹药，这个感觉像是你那个玩无双系列啊。你好不容易出现那个输送兵长啊，然后输送部队把他打爆之后，然后觉得他掉一个什么，掉一个什么那个什么，可以掉一个包子。或者是掉那个无双气力条，花脱高，他真的有点气。港民是这样子用，我宁愿你掉一把剑或一个盾，就像那种感觉。哎，还行还行。敌艦艦橋大破。应该这个就是航战舰再强一点吧。本艦の攻撃聞いています。超兵器撃破。砰砰砰砰砰砰。哇，好多东西哦。而且我觉得晚上比较好，晚上它会亮亮的，然后让你知道说这边就有什么，就有什么道具。全速前进！我捡这些干嘛？反正都过关。作戦成功。どうか。今回の奇襲に。目标大乘58%啊？什么？回到八级被扭伤，反正有 A。諸君、ウリキア先生、か、わた。改修一部中了，设置键，设计键两个增加，是船键吗？船没有啊，没有跑出什么东西。战列舰目前56000，10万，3万6，21万。205万，航战舰的话就50多万，我觉得应该不关卡不止30多关，可能会到50多关。航空机，秦岚干，如果这样用航空机的话，应该就用这样，它有一个50攻击。
可是我现在都100多，现在到这边了。可是因为这个太大，现在这个装还装不太下。明就战列舰可以装，可是它只能装前面，你后面不能装，因为你后面全部塞一个推进器，还有那些它会卡到。基本上如果要真要塞前面的话，最后就是这个吧，295、300伤害，然后65口径的话，看一下，60，几乎要加100啦。那整个应该也是到400，400四连装是1600伤害，3万4、63。想要用吗？56.0炮进连装，403300。加50，300，700，700伤害，好像还算蛮痛的欸，因为我现在是这个。像四连装，75口径新增的加4，好像也还研究再说。而且这个后面没有。63，好，再看看，先继续打下一关。有了潜水舰。等等，他送我一台潜水舰啊，可是开发的船没有潜水舰啊。看一下，还是说已经有了？没有啊，巡洋舰。驱逐舰啊，6000气体容量，未入手。战器又出现新的设计图了，这是什么？潜水舰专用的。等一下，可是他为什么去啊？该不会叫我用潜水舰吧？反正我有打潜水舰专用的，应该不用紧。而且他有说，推奖兵装是战舰。不用防御，好了，还是要奇怪。
刚好有，就继续，刚好就是这个时间嘛，就继续啦。刚吃完饭，昨天休息了24小时，几乎应该也差不多了，差不多可以那个了。设备。总是会有奇怪的事情发生的，对不对？处理。刚太爽了，哦吼，刚太爽了哦！防御重力，重力场啊！哦，实弹防御有，哇，好贵哦！也太贵了。电探。有素质，对，都是他们的错误。看一下特殊战鱼雷潜走啊，我都没有用那个潜舰专用的鱼雷，激雷小岛鱼雷。哎，好像可以。实弹多防装甲还要吗？我的防御其实很低耶，他那个评价跟我说什么？我的防御超低的，攻击力300，射程1000，水中。射程1800。目标地点到达时分裂，周边积雷多数放出，潜航感应积雷，射程就有1000，对潜对舰水中。好，这个积雷感激接触积雷。跟进炮，防御怎么算？嗯，对，要看防御怎么算。潜舰感觉不太好用。而且竟然有7连装鱼雷。潜艇也可以塞炮，真能想象。我改装一下，反正他现在送我一台那个水潜，我就把它改装一下。先把冰装都去掉。机关撤去啦，撤掉撤掉撤掉，当然要用最好的啦，不用最好的怎么行呢？
伊甸王母船差两个1500法币一场。F 吗？还是啊对，阿法三，你现在在玩阿法三吗？有，那个立场是有叠加的。阿法三我以前搞过，阿法外传都有啦。那时候我不是那个谁，那呆金嘎吗？不是装那个黑洞立场，然后把那个黑洞极速炮挡掉。到时候按防御啊，我忘记戴金改有没有铁臂还是怎么样了。总之那时候黑动力，那时候戴金改我也给他装满黑动力场两个，会破化。而且黑动力场很棒的是不耗一焰，超爽的。对哦，我没有去挑战那个插装备。如果可以插装备的话，一点索罗船真的丢那个黑动力场真的棒，开个铁臂点打都打不住。但是麻烦是那个啦，就超时空要塞它有那个破防又降气，那招超烦。这个也只能搭载两只。跳舞无限，不能再搭载了。你开什么玩笑？那我这个要多一点，48、49，糟，感觉好像不太 OK 了。顶多就是再上一个太浪，然后要不然就太浪费。35发，对，超好用的，就铁臂加速必中，丢前线打打打打打打打，敌人小队来打下去，三只一起损2000-3000，刷个2-3回合几乎全灭，哇，真的超爽。剑桥啊，还有剑桥这东西。移动辅助，骑术前进二，防御辅助，应急排水不用的，沉了就沉了吧，积累烫丝，还是。爽哈、哦！发炮眼十双四，电波照准仪。电波探测，动作，术后镜、我觉得在水下应该不会火灾，会吗？潜水艇会遭遇火灾吗？的冰装，控制器，鱼雷，小型鸡雷烧烤鱼雷，太小了，想要把它散开都不行。
其实索罗船就算降气降气力也没差，野壁下去被打伤害也不会太高。啊，反正他的35发欧系导弹根本就不用担，都不用气力，照样可以打。哇，系统，不塞了，塞了，水中冰装。炮塔鱼雷，这什么？对舰队形。就放前面好了。然后跟后面，后面各一个。哎 ，Hello。哦，真的假的？战锤40K竟然也要免费？龙神节的我倒是不知道那是什么，我等一下再看。他不是自动兵。这也不行，好像很多都这样。恐怖解谜哦，又是恐怖解谜。好大哦。这台移动器除了没决定，是不是基本没缺点？加速下去就10格了，有哪个战舰有7格的？索罗船真的，伊甸王这真的很给面子，那万代啊！自动兵权，需要见那一把就够了，超赞的哦！用普通机筒就好了，40N机筒原装。这样子可以自动的说，那就特殊系统了，这个对抗不错。我靠，被这个挡到。收到命。奇怪，为什么没办法用？
这只能是人就可以啊。这个再用掉，这个用掉。怎么只能打一发？打完锤车仪就没了，因为打完一发战舰也没了。那三不是、啊、那个勇者王的大锤子啊，他那一招就是在原著了，就是被打惨了，然后大家都没办法，对不对？然后他有那个不是有三个战舰黄色的吗？然后重点是阿法三不是都有出现，但是不能操控，对不对？那三个战舰基地之后组合在一起变成超大的锤子，就是你那个战斗就是刚使用巨大锤子，刚开始不是一个大锤子，然后之后勇者王他不是握着，然后就上面发光，那个黄金色的锤子底座就是那三个战舰啊，你锤下去战舰都碎了、啊、战舰都基本上要再重新组合、啊、对，光之锤粉碎机，应该说粉碎机。哦，有了有了有了，这样子可以。把冰霜再用，有鱼雷，不晒了好不好？知道，对起。照看。好。它也是自动冰装，只能打一发八千后，对对，所以我说勇者王这次的强度也没有到很强 ，W 的倒是蛮强的 ，W 勇者王很强，可是只有最后两三话可以用，反而 Z 比较好。这比较厉害哦，你一说前一版那个原子螺丝刀，那个我知道，原子螺丝刀，好，先这样子，先留空间来刷钱钱咯。Normal超兵器战，来吧！我来咖喱饼。索引，警戒态势，全速前进。目标发生急事。因为你那招补给也没办法补，因为它是设定上就只有一次。一回合，你像其他的啊，其他的一些 map 啊，基本上用完啊，或是大招用完，你一样可以用那个 map 去，就补给然后再冲一次。像我现在很多 map 就是这样。看到看到，先打旁边的子弹，伤害变好一点，玩一血的话打不到怎么办？
可是玩更高难度就不会。哦，我有，我的防御不怎么高呢。哦，对方也占一件麻烦。他一直跑欸，他不让我打就是了。暴击被暴击，哎呀，我防御够，防御够，不是玩 hard 就好了。哎，小战舰狙击小战舰搞定。敌艦炎上，让他们打。哦，不要一直发。不要一直对都市发鱼，我这混蛋！我也即将打掉炮弹，我现在这个还没有，因为我这个才算是刚开始不久的关卡，我是都在刷那个宠物关卡。敌艦炎上！哎，前面有伙伴。目标。有啊，我可是他放鱼雷的话，我可以扫掉。像你看现在，没有。火災発生！敵艦艦橋大破！本艦の攻撃効いています。这些家伙不要来闹好不好？敌艦撃沈，而且我防御够高。弹药库引火！弹药库引火！火災停止！我靠！弹药库引火！機関停止，全速前進！修理開始。哇，真的大家都赢了！哎，你讲的。修理完了，兵装准备中，全速前进。攻击准备完了，敌艦撃沈！敌艦撃沈！爆炸直接损超多血。我现在伤害非常高，我们在被打击。本艦的攻撃効いています。哎呦，全都死！会的，会的，会的！我相信，我相信。Come on.
没想到光荣影业有用这种东西。本艦の攻撃効いています。勝負敵艦炎上。小朋友都不要来一个尖战场了，真王对王的对决，你来这边干什么？马上被我打歪。超兵器接下。哦，战。啊对啊，我又刷了很多。不过我的攻击力还不是算很高。我速度跟其他的倒是算高的吧。物品全弹药，先把后面那几个友军舰救助。在前面吗？不过话说，实际上我是把敌人带到你这边来了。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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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存档一下，我感觉他好像会挂掉。战舰，哦，你一说那一台用二战战舰打赢那个，超夸张那一步。哎，不要打同伴，不要打同伴。同伴这块被挂掉，为什么配乐还是这个啊？敵艦撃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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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觉那外星船好像也蛮废的。希望不要说同伴没有死在那个敌人枪口下，然后就死在我那个。死在我的那个。船只之下，他说同伴成员救助。哦，刚刚没有抓到。过去看一下。撞下去也没事。没有发生什么事情，可是他却没有显示成功。
神奇，过去再看看吧。新专业救援，他说要救援友军，可是现在还没算成功，还是我要把他打成啊？打成之后再救他那个人，是这样吗？是这样吗？应该不是吧？这样感觉好像不太好哎。我逛了一整片海域啊，实际上都没看到，因为它有个那个类似小小的那个救生，就像那样子。可是我却没看到。来，过去看一下吧。哦，总算有这运输部队。只有玩了一死的时候打掉他，竟然不会掉的漆。那我还真的不知道队员掉在哪里啊。我真的觉得说那个任务目标他要提示一点点，这完全没提示。加速的时候音乐好怪，超级战秀系列林安尼逊，林安尼逊帅。刚刚我记得好像在这附近打掉 BOSS， 还说 BOSS 打掉的时候他旁边会喷。这圈绕完之后就算了。刚刚是不是也怪怪的？我觉得好像有个东西在。还是说要等那个同伴回去啊？因为他要我看，他是有在移动的。你有在移动吗？他没在动啊！我把他打爆看看。哎，竟然没事！人速前进！那我真的不知道，因为我记得我在这附近打爆那个 BOSS。不然我沿海一带看看好了，能修理吗？不能。不过最高难度可以打爆它。想跑？期間更新。期間停止。全速前進。期間停止、期間更新。沿海一帶都逛。全速前進。核运输船有拿到就好。幸好这游戏没来跟你用赶时间的。不然的话，我这个评价可能要很低。啊，没有了。作戦成功。
果然啊，只有 A。激烈探子，取得道具自动消耗装饰。激烈探子，电波探性与电波探性，硬脊柱白水装置二。Normal， 再次看看。没有，我是来用那个潜水艇的装备哦。就开发潜水艇的桥舰、船舰。OK， 搞定。事情看到了，他这个关卡，我终于知道那个什么 story clear 56啊，那些什么30多是什么？那关卡的那名字，就是你要把那关打爆才可以获得。水下硬了，对，要这样，呵呵呵呵呵，赞哦！弹药库哦，有了有了，弹药库增加500T， 哦，我的天，500T， 这么这么夸张，奇观。潜水阿法用，这个还是没有。3万多，千。我看一下补助兵装，防御补助我觉得就不用，反正在水下我觉得不会中火灾，急速回血。装 A， 哦，我就知道这个不能用潜艇，潜艇好像最多就这15啊，20以上不行。原装是原装，65口径。虚拟也就是贴钱散弹，应该差不多，其他就算了，就可以来正式主线，至少我们可以确定说不会发生什么问题。装巴鲁卡入体15吸烟，嗯，怎么有2个？伤害差异，65口径，试验装，大，只能装一个4连装，太大了。设备，前桥舰，撤去，撤去。探照灯，不用的，什么探照灯？
用肉眼看就行了，用什么探照灯？哦，等一下，为什么它可以换药？潜水潜线，实在无限，下塔才是王道。它这个好像不太行。个八五卡，不要移动一下。还是不行啊！这八五卡都只要去掉喽。原本想说啊，他这个你看这么需要这么宽，然后他可以变成这样，然后后来才然后想一下说他应该变成狠的。就去掉，可能子弹有限，子弹很多，没错，子弹超级多的。后面这种小型小草鱼雷，这系统在用掉。真的假的？还是不行。小桃鱼的用作，结果不是本来不行，是你自己就不行。原来是他自己就不行。直接调亮萤幕就是了。是好啊，不行，这边会打到下面的那引擎。像这个往后面一点，这边可以用，它移到这边，哦，有点麻烦。对，瞬间可以搞定。然后试试系统。
武器就这样吧。这个船舰突然大超多，我呢，我们要来试试看这个潜水艇，应该不能被发现。哎，没有哎，我以为失败条件是被发现。潜水艇实行教学。不用。哦，浮上浮下操作。哦，看到了看到了。急速浮上，潜航，潜远近深度。急速潜航。潜航开始。深度计，深度计100，约深度为100。会不会潜太下去，然后结果那个外壳承受不住爆掉？武装牙齿已经反复消气，没错，我要把它塞满满。为什么它让我想到那个《激战 F》里面钢弹 W 的那个雷帝啊？雷帝吗？就那个戴眼镜那个。再下潜，再下潜，再下潜。哇，好暗哦，难怪需要探照灯。不过实际上潜艇应该都是用那个奥利链，潜艇应该都是用声呐啦，没在用探照灯。探照灯照一照，等一下被上面的船员发现。实验附近，浮上就停止。对，声呐，声呐。不行。让我想那个东方不败那个潜水艇真厉害，木头做的竟然可以变成潜水艇。不过脑洞也蛮大的，但是当小时候看的时候真的蛮爽的，精密设计。潜航开始。是啥？双眼镜。闯灯吧。我没关系，我用声呐打。盲打，盲打可以的。哦，然后还有积累。全速前進。还是这样快速多了。上，全速前進。这样子，这样子。哦，越来越暗。可是这样很有那种感觉，很有那种在深海的感觉。盲打半小时，发现开灯只要3分钟，好像真的可能会发生。
确定。那上帝是谁啊？叫出敌艦撃沈。来都是你吃茶。然后就全部都不捡不到。哎，最好是一发就搞定了，看你谁了。杀那个老师的时间，要杀八浪，悲惨。索引，警戒态势。总目标发射。全速前进。不过这速度有点慢。睡觉外输送船全速前進。不中。前起来，直接先打。敵の装甲を撃進。機関停止、先行開始。潜下去。结果打那个护卫部队，然后结果他踩了一个，来一个步品而已。噔，我好像被侦测到了。噔，全速前進。修理。真有一次下面刷了法拉，可怜啊。女友那个好像有重创。等。
我在悄悄靠近。让我先。艦長、撤退なさるおつもりですか？但没有放弃。十四夜运输送船来了，只打到一艘啊。不过他不是那种随机的，无双那种是有达到特定条件，像那个、啊、就是每个关卡不是都有个问号，它有一个特别的道具可以过河，就是输送部队，可是不是这种的、啊、那种是随机，是应该随机出现或条件出现。旁边圆球，对啊，我刚放的、啊、我放的就是这个潜航感应积累，放到敌人旁边，然后之后他会感应，然后撞过去。像我之前玩那个《钢弹昂莱》，有没有那个钢球，在宇宙的时候放在宇宙积累，然后他放在我放在基地旁边，然后敌人冲过来要打基地的时候就撞上。小草机。停止。期間停止。浮上。期間更新。半迷宫。期間停止。全速前進。反正不用担心被发现，直接打就对了。停止。射角外。反正亮亮打下去就对了，亮亮打下去绝对没问题。期間更新。期間停止。全速前進。真的按不多了，期間停止。这个到底是好，还在下面。先行開始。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検知、警戒せよ。全速前進。感觉就那个。感觉那就是那个东西。对对对对对，没错没错。搞定，你的发射装置。然后我竟然没有被发现，我有点，我都觉得我有点厉害了。全速前进。这第二轮是。
啊，不是啊，有些关卡问号是第二轮啊，然后有些关卡是输送部队，大概是这样。上浮，再上浮。三啊，是三。副目标追加。哦，防御还算不错。先下去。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竟然又放王子。魚雷接近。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打不到我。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打不到我。打不到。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我在后面，他们感觉超可怜的，我上去吧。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機関停止。浮上。魚雷接近。勝破。爆雷着水、警戒せよ。不要！下去。魚雷接近。爆雷着水、警戒せよ。魚雷接近。魚雷接近。爆雷着水、警戒せよ。射角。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太妙了，觉得超难打的，敌人太多了，我打都打不到敌人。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機関更新、敵艦撃沈。我只能放七爷在旁边，然后让他们自己来靠近。射角。敵艦撃沈。我就潜在下面看你们，就赌你们知道。耶！第二步。全速前進！爆雷着水！警戒せよ！魚雷接近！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爆雷着水、警戒せよ。網子不知道能不能打爆。以潜水接近。爆雷着水、警戒せよ。好像不行。爆雷着水、警戒せよ。爆雷着水、警戒せよ。这样只能一直放那个积累在火器，然后他们撞到网子的时候一定会爆掉。爆雷着水，警戒せよ。爆雷着水，警戒せよ。放一大堆机，就是将近。
上升。爆雷着水，点差不多了。OK， 差不多了。把连打了好多台哦，打十台就成功了。不要，我要继续打，我还没打够。真太暗了，我连我自己这方向是什么都不知道。我觉得这可能需要看照片。敌方前进！敌方援助！敌方前进！敌方前进！看到绿色的应该就是。偷吃兔，我真的可能要只能靠这来偷吃兔。哦，糟了！要绕路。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全速前進。先走出这网子再说。哎，底下就超亮，你看还有阳光照下来，然后就上去就没有。宇宙。先行開始浮上就全靠这个炮船敵艦撃沈先行開始浮上先行開始走了去捡东西都市应该就不回了，应该不会怎么样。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敵艦撃沈。搞定。一台在这。敵艦撃沈。发作可以自己去撞，撞那个。敵ソナー検知、警戒せよ。啊，不要不要，七爷正靠近我了。跟你开玩笑，你就这样靠过来。敵艦撃沈、副目標達成。搞定。
戦成功。どうか。哇，不过我已经玩一个小时半了，我不才玩两关还是三关吗？軽視できないでしょう。パナマ。这一场下来的确还蛮吃时间的，有点精神时光。疾风率才12%，你搞个喷气而已，疾风率才12%，我打这么多场，你跟我说12%？那天夜喇叭响。超夸张的，算了，这关我就不打，随他去吧，反正我要打下一关。我看一下他演习是不是也是一定要用那潜水。真的，沉溺改装无法自拔，改造真的超好玩的。出击！左翼，警戒态势，人手前进。水门附近的滑种入破坏。哎，没有同伴的，就只有我一个，就我一个。敌方越进，一下炮弹这么多，那几个小台完全受不了。我觉得蛮可惜，真的想一下还没有对空自动炮。敌方越进，不知道有没有那种超大范围打击的那些，但感觉很帅。哇，敌人的飞机连靠近都不用靠近，直接爆。好爽。这维斯是不射手机，我大概知道你的意思。那范围攻击发下去，然后同伴就讲啊，你在干什么？然后就挂掉。没事，道具丢在边边干嘛？结果都弹药。
下一火災発生。这看起来好像要塞。这段敌人一直打我，然后等待发生，我的血量剑还有三连击。弹药归营帐。哦去你的弹药库爆炸！弹药库爆炸！才刚这么讲，但弹药库给我爆炸。炮塔真的是超帅，我最喜欢这个送你炮塔。你说中华电信主目標変更副目標追加副目標達成敵増援出現。所以爆不了吧。有这种设定吗？我晚点看看，说不定真的有可能，它应该有五六十颗。哇，这种内容 PSP 竟然有五六十关，那怎么现在光荣都做那种可能才十几二十关不到的游戏啊？用卡用炮，烂死了！先用卡，雷雨真的马上补血。敵艦撃沈！敵艦撃沈！敵艦停止！哎，我要吃，我要吃，我要吃！勝負！全速前進！有些甚至用撞的直接把它撞爆，它太小台了。那 GY 是不是那个普通的巡洋艇，就是那种航空母舰旁边超小一台的，它打个一下就没了。不搞定，然后我在想说这次要把它打爆，感
好像打不到。啊，算了，不管，突破到底。真小啊！期間停止，期間更新。期間停止。嗯，看一下哦，72秒。哎，别闹了，这该不会67秒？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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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吧？我努力打，我努力打。有这样吗？他没血条哎、欸，还是要等时间到。哦，有了有了有了！啊，搞定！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是限时间要白逃走，然后想说啊，那这样子怎么超硬的打都打不爆？総員、警戒態勢。ん？自動下一關。副目標、追加、全速前進。自動下一關。欸、我還沒那個。樹、敵、滅。盡快的把敵人滅光。設施我就不打了。只有是这种小牌的，资金，资金，资金，我的资金。都直接一发打的，我现在是刷太高了。不过我觉得我玩一下这样也不错，完全无脑，不用去想说怎么样。刷无双就对了，玩一些挑战难度真的是有够，有够压迫。这关应该很无趣。
北方有一个亮点，通常那个就是输送不准。还有121秒，谁理你啊？我要输送不准，泡个小朋友很爽啊！哎，小朋友你别跑啊，我在这边等着你。呵呵，来吧。有小飞机，天空有小飞机，可怜家伙，这真的很输送机，可怜家伙就这样被我毁掉了，耶、yeah ！秘密兵器 dash。我还好，把战列舰完成航母，后面还有真的那个是就是那个巡航战舰，好像叫航战舰。哦，哇，对，一堆海豹，哎，爽得不得了。敵艦撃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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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那個航戰艦跟那個超大型戰艦怎麼樣？好，先存檔一下。提供那種很響。不过除了飞机以外是没有同伴，对，有点可惜。TDB 巴斯梯的航空机100G击破开发计划书80.7焰炮，我靠，80.7焰，我现在。这个也才25cm，他直接给我80.5cm，我等一下我要看一下，那个太夸张，他直接说80.5cm。総員，警戒態勢。为什么我现在都那个啊？我现在都没办法回啊，算了，之后再看看。阻止他。全速前進。哇。超巨大！敵機大潜水艦攻撃。潜舰不好。停止！機関更新！機関停止！全速前進！機関停止！射不到！全速前進！射不到欸，我靠，那怎么办？这我不是阻止他，阻止个头啊！根本无法阻止啊！啊，该不会说我基本上刚刚应该玩那个潜舰的？啊，出来了吼！睡，
就等你出来啊。敵艦艦尾損傷。不要不要下去不要下去。潜水艦後部で爆発を確認。敵艦は尖閣に深刻な損害を負ったようです。あの様子ではしばらく潜航できないでしょう。よし。この日を逃すな。他不能潜行。撃沈する。主砲。敵潜水艦に照準合わせ。干爆他！干爆他！蓝色战士，他发的鱼雷都被我打掉哎！他发的鱼雷都被我打掉，脆潜艇吗？潜艇本来就不强。这几关资金应该蛮丰富。期間停止，期間更新。期間停止，期間更新，全速前進。疾驰。好爽。啊，成功脱离。作戦成功。本艦は血条给我装饰，没错，超级装饰的。四门呢？イギリスのプリマス港に到着した我々を待っていたのはウィルケア亡命。一九。哦，总算那个了。看一下，那个炮是不是有新的？它有什么八十实验？嗯，它不是给我一个八十实验炮吗？还是我被骗了？我被骗了吗？他没给我那什么八十吸烟炮吗？可恶！五十吸烟炮。系统。叫二十 mm， 这是攻击是？这攻击怎么这么高？对空跟自动。关炮，速射性射程，威力命中度非常优秀，鱼雷积雷可以除去。哎，不是，射程多300，散步界可是却多了100多，弹药数10000发，弹药数10000发。特殊系统，山林的，看一下还是别的，都一样。船体是有解暑船，哦有潜水舰。潜水舰那波。火箭好像是3000，证件，那波2，那波3，看一下设备，我们要56关哦。38关，一直开吸烟黑风。
不敢用电话，实际上也可以刷一下，但我是觉得有点压抑。那战舰怎么这么贵？而且我记得他不是有说一个80实验的，怎么没看到？哦，按错按错，这个攻击不准。哎呦，微弱的光电器征服，在黑暗的视韧性上可以往上升。好，这个。如果真的下一关又要再用潜水剑的话，可以用一下这个。总之就先继续干吧。那我先研究武器好了，反正之后也是要把一路上的都研究下去。等玩那个航战猎舰的时候，我再来用飞机。超兵器。玩 normal 玩一次看看，看他会掉什么。総員、警戒態勢、全速前進。重機箱跑去哪邊？你没得逃啊！哎，那边怎么有步兵？全速前进！同伴在水深火热，我在这边捡道具。我觉得我好过分。航战猎舰也有飞机，不过它好像只能放10台。可是空母目前看到最高的，它可以放21台还是18台？重点是说那个航母它还有很多种飞机形态。又来了，那我就打不到他吗？说吧，紧急发射，机关更新，机关更新，卡地损伤。浸水停止，浸水发生，修理开始，浸水发生。哇，他鱼的也太多了。修理完毕，全速进行中。他鱼的也太多。我竟然没办法把鱼雷全部打掉。让你爸下棋。
身体伤害不受。哦，要的哦，不能硬吃，太鱼雷，全吃超痛。想逃跑，他以为现在都有闪掉。機関停止、機関更新、機関停止、全速前進、魚雷接近、機関停止、機関更新、魚雷接近、全速前進、又中又中，我的防御变低了。哇，ワンノーモーター竟然残血他才有攻撃。哇哦，真的假的啊？那玩哈德是不是他到血最后一点点的时候才会发生这种事？超人気撃破。目標達成。修理弹药，全弹药，这什么烂东西呀、啊？有你这样送东西的吗？再去摔一把，然后之后都叠成菜。主要是因为 Amy 有说后面可以用巨大战列舰，就是说除了我现在这个战列舰以外，还有更大的巨大战列舰。我就觉得说可能就是这个吧，类似。耶、yeah, ，S 30NN 88NN 连装马鲁加诺啊，马加诺麦格农啦，我想到了，这创第二场就加强，完全不行啊。加强的也太高了，对不对？装三连装，储蓄空间，这个还没办法出来。看一下这伤害有没有比现在再高，大概700，那我把现在的拆掉。
720。装。228有六个，所以我这伤害是1500多吧。要不然先存档一下。40系统消掉，好，好像不太行。这样子，然后720，这个消掉看看，再一排，这个也是。可以，没想到这样可以。然后这个再把它取掉，该不会这个吧？取掉，取掉，这样子，然后这样子。他重复，这样子好像也不太行。好像也不太行。干脆撤掉好了。对齐，这样子，好吧，各量各量。特殊机筒释放，好像不太行。
我想到了，现在还有一些哦，没事，而且还有，万一我要试试看把那个特殊系统再放上去，它是类似那个自动的炮吧？那我要看看特殊系统788，这个1230。3 6 4 7 4啊，下一个不就是我现在有那个吗？6 4 7，这个应该太大了。20 30，攻击力10。弹药数只有67，攻击耳数射程1900，好试试看。哎，我去你的，太大台了，浪费钱用这个。哎，他是用57耶，很棒，57，好烂的，总会用错。这次种没问题放在这边，肯定凶残。我绿蓝绿色那个是自动化，我这个是专门对空高脚炮，然后走这个可以对那个鸡雷鱼雷的那个自动炮塔，然后我现在给他用那个对箭的自动炮塔。那我想到好像有一款游戏也有类似的功能，好像有一款你可以去造你那个飞空船。有点有趣。作战开始，一定爽死！総員、警戒態勢。雷達設施破壞。全速前進。又是這種關卡。副目標追加。副目標追加。哦，射程也太遠了，6000耶。命中率也太低，命中率也太低了吧？
自动机筒没发动。哎，我去你的，那自动机筒不会自动打那个？原来是这样。目标达成。我以为那个自动机筒它会自动打敌人，结果竟然没有。好吧。难打。不过至少敌人有什么东有什么过来的话，我都可以干掉他。不过我也可以这样用。哈哈哈哈哈！打，自制船舰，然后就有王国之心者来打鸟，这样感觉好可怜。有过去敌军激进，敌军激进，这个小台就很难打到。敌军激进，敌军激进，打有声音。我的命中率，近距离还蛮不错的，攻击是很成功。尤其那种普通都要打两三下的巡洋舰或战略舰，我一样直接把一发搞定。还有这个，还有炮台，普通炮。期間停止，期間更新，全速前進。给我更多资金。敌军激进，敌军激进。哇，我这加农炮其实打战舰也不错，打普通舰也不错，打了几下血数。期間停止，期間更新。资金。期間停止，全速前進。毕竟伤害好像也有30度。那边有资金啊？该不会敌人飞机出来掉的吧？我觉得有可能是这样。啊，固定的倒是蛮厉害的。看板投手，秀吧。副目標追加、副目標達成、不知道勝負還超多的耶。哇，一看真是超多。
要开刷了吗？哎呦，就是那几个，搞定，而且还蛮多步，都打不到啊！我打到，打到，打到。秘密情报を出し。前面那补血。啊，对，补血的。又掉资金，这到底要我捡多久？算了，我先把那个出会出那个飞机也打掉好了。航空基地，我眼睛都刷掉了，这样位置无限刷。格纳库，你让我想到格纳库，前在棘手型时期。反正这边钱也还好，我自己倒太多了，还不如直接就去打后面主线。因为以前除了超级机器人大战以外，就只有机兽新世纪。当跟激战比还是差太多了，基本上比较有趣有让人感兴趣的应该就是什么造型吧，应该就那一个。那么多机器设施，开始要选修理完了，哦，好像对对对，攻击準備完了，一波跟
那个是共和兵。機関停止、機関更新。虽然是每因为基本上有一个一定主角团啊，然后另外是敌人嘛，那主角团的话都比较机体都比较符合小朋友当时小朋友喜欢的。好，去捡咯，有飞机可以捡。没来呀、啊！打飞水战出场。哦，你是说那个吗？感伤的那个，就感觉就会必定挂掉。3公里竟然打不出啊！有了有了，中了中了中了！哦，站站站站站！哎，不对啊，他在陆地上掉的东西的话，我怎么捡到？这是一个 bug 吧？搞定，侦察机之类的，这我倒不知道哎、欸。侦察机是来捡东西的吗？虽然那个侦察骑兵都是来探路的。3万多，53.3栓束鱼雷，61实验鱼雷，电子设计图。电子设计图到底来干嘛的？好，去下一关，我看一下。感觉这我可能才玩连1/6都不到。索引，警戒态势。护卫团团呼，哎，这全速前进，糟糕了！副目标追加，送你敌人一大堆潜水艇，都是输送船。我那么喜欢输送部队，你送我一大堆，结果现在你跟我说他不会，他不能打，你是欠揍吗？真希望激战以后也可以加入那个输送部队，像 OG 那时候伊鲁姆刚拿那个古人加斯特的时候，他就有输送船，
然后把输送船故事了，就剧情一定要的，把输送船打爆之后就出现古伦加斯特的，然后你要在有限回合内让伊鲁鲁赶快过去。虽然它剧情版就有，但我还是蛮喜欢那样子剧情。好像以前是战友不是吗？把一些什么东西打爆还是输送机干掉，然后就可以获得一场道具。好像有啊，不是吗？又够按你摸啊！铁钢铁器，铁钢铁器，铁钢铁器，铁钢铁器。最讨厌按你摸。铁钢铁器。目標達成。鉄管撃進。鉄管撃進。用气炮直接把你全部搞定。目標達成。九軍艦艇撃進。这种算送的，你已经有点瞎打，好像有刺痛。敌戦艦撃進！敌戦艦撃進！好，没有敌人，接下来就等时间到。习惯打怎么办？拦截在前面，不让你们过去，你们不能过去啊！一直被戳哎、欸，好好玩，我一直被戳。是就是你不好，你都一直出来送，还一直戳你。强袭，打路易斯三枪就去小巨星。你看。对吼，好像可以打同伴，可是好像不能瞄准艾实力了。
干嘛炸他？我记得好像有特别演出。像这些狙啊，二十六，西燕单刀炮，秀仙高脚炮。我想说用这个看看好了，可它就一个自动兵装，可自动兵装感觉好像也没有太好，因为我拿个自动机筒，就这个，没什么用，对剑对地对弓用。然后就他只还是一样只会打飞机，真不知道这到底来干嘛。您上面写自动兵装，对啊，他自动了，可是不是拿来打船舰，他拿来打那个飞机的。丢前线西炮车站。铁甲根本超强，用托照准，急速后退，换掉好了，我要换成这个夜视的，要不然晚上都垮了。那炸应该超痛，轰炸机的确还没出来，因为你看哦，它这个轰炸机就航空机啊，爆击机要空母跟航母，就航战列舰跟空母，我现在还不是航战列舰，我现在只是战列舰，任何一台它那个轰炸机它都需要空母或是航战列舰。像这个啊，速度164里，像普通那种普通飞机哦，548、573，那这将近是三倍，而且它攻击600，弹药数20，还有这个，这个也是600跟300都有，然后要学那种航母啊。那个空母直接十几台一起上，你就知道说什么叫真正的恐怖。还有这个，我不知道是干嘛的，航空堡垒。这驱逐舰也可以上。侦察机，我这边可以用侦察机啊。有航空爆雷雷波闪的，可是它是水上的，水上的、啊、看起来都不是 OK、啊、对，大概就瑞银比较好。可是它水上，对啊，战斗机也很猛啊，像这个速度2200，然后不过它是机关炮，普通小导弹，它是普通小导弹，
限定。前期二五四零。不过耐甲耐劫耐久都比较高哎，不过三十滴血，那好像也没有那么强。攻击就更猛，爆弹500 IB 爆弹，攻击160、120，要不然就这个速度2600，耐久150，然后续航力320，然后它有空对剑弥塞，还有短距离 AAM， 这是目前为止看到最强的，而且它在夜间战跟二天后都可以战斗。续战航续力320，另外一个就是这个，这两台我都很喜欢，以后玩空母或是航母我一定要用。像我现在看一下航战猎舰，航战猎舰好像要70万，不是4万，而且现在至少26关，而且它只能塞5台，航空战舰，这不就航空母舰吗？怎么会叫航空战舰？真的有航空战舰这个分类吗？冰霜攻击29万，校准阿法，看阿法，山迪尔，高度立体设定，哦，这个好像不错，鱼群探底，鱼群为什么会想要捕捉鱼群？设计指挥，装填，装填短缺，哎，这个好像不错。太多东西可以用了。现在好像我看一下我的关卡，1、2、3、4、6、7、8、9、10、11、12、13、14，我现在才14关哎。OK， 基本上那种集合体的就比较少碰啦，因为我现在大多都是用那个专属的，基本上我都有专属的模拟器，其他的模拟器都可以用了。今天不玩阶段吗？哦，对哦，上午2点了。不过呢，这个蛮好玩的，我就继续玩了。好玩呢。那首歌可以吧？要刷。総員、警戒態勢。副目標追加。我记得我不是世界捕捉。哦，赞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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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赞！哇，棒透了！全速前進。好像在以前玩那红彩六号。红彩六啊，航空母舰30次，没问题，几台都集成给你看。现在在我这边完全不用担心，个人不行。至少不用像之前一样瞎子打。
七连射不到的。敌艦撃沈！敌艦撃沈！敌艦撃沈！差点要蒙羞，七连还射不到。好像，哦，有很多电影都这样。拿那个打火机，然后跟那个就是喷气管碰，然后那个布就瞬间超秒。还好敌方没有用照明弹。把战列舰半条直接打掉。敌艦撃沈！很希望敌人不会发照明弹。讲什么？敌艦撃沈！敌艦炎上！敌艦撃沈！敌艦撃沈！我真的很爽，一发一个，命中率超低。他跟大剑啊，大剑打不到也是空挥啊，他可是挥到的时候虚斩就很痛，尤其又可以复位破坏的时候更爽。这一关打完应该差不多了，三个小时，也就是实际上今天跑那个战舰炮手跑了要几个小时，好玩。敌艦撃沈！不得不说一种。敌航空母艦撃沈！副目標達成！主要是战舰世界，它 PVP 的不习惯，这得以战斧炸，哦，很有那种史诗感。军真元没打完呢。弹药
戦成功。当艦ボス关机，请可惜没 boss。本艦はこれより可能作为光荣引擎，光荣引擎是真的还做的蛮棒的。以前三国志我们也蛮喜欢的，三国无双早期也是很棒，但是后面的就越来越奇怪。船舰、战舰、舰桥，那什么？阿法、伽马、贝塔、阿法、贝塔、伽马，那伽马吗？好像以前那个磁石战士有看过哦，阿法、贝塔、伽马。看一下。船舰什么什么的，应该是设备。好像不是这个。前桥舰，后桥舰。关机。他刚刚是说哪一个？完全没注意到。还辅助兵装。因为我记得好像是桥舰。延迟阿法，我现在比较想要这个装填，装填时间下降。换一下，要不然那个炮命中率不高，然后打歪的时候就有点干。电波照准仪，凝集能力，水上探知，这就不用。自动装填装置，这个一定超赞。好了 ，OK 了，那就先这样了，那就今天的实况真的就到这边告一段落了。好，谢谢大家收看我黄金城实况，那就明天、明后、大后两三天。来冲机器人大战了 ，OK， 五十关了，晚安，拜拜。